我们接下来进入到四支舞，四支舞的标题呢叫做生物科技。我们一开始先对生物科技做个定义，什么叫生物科技？以生物的活体或生物活体的成分制造人类可用的产物来改善生活品质的技术，就叫生物技术。你们看这个定义，你只要用生物的活体或是成分来帮助人类形成产品，都叫生物科技哦。所以生物科技不是各位想的啊，都要什么基因转植啊，产生药物啊，不是的，做面包。算不算是生物科技？算。酿啤酒、酿红酒，算。所以利用生物活体、活体成分来变成我们的产品，都是生物科技。所以生物科技早在四五千年前就有啦，做面包、酿啤酒都是生物科技。你把生物的东西拿来做加工、做改良，或是拿它来直接当食物，或拿它来加工你的食物，都叫生物科技。发酵食品也是，基因改良食品也是，制造药物也是。所以生物科技包山包海，不要只想到高科技的部分，事实上传统的科技都是生物科技，生物科技非常广的哦。只是我们四支舞会着重在比较分子生物层次的晚期才发展出来的生物科技，所以我们今天不会讲太多早期传统的生物科技，会介绍比较多的新兴的，最近可能最近100年内发展出来的偏分子生物学的生物科技。好，我们是先强调这个。不代表你们平常生活中遇到的这些技术不是生物科技，他们都是的，好，只是我们高中会着重在新兴的生物科技。